要请政府加强对中国游客的入境管控，只有接种完整疫苗，同时逆转陆，聚合酶链反应检测是阴性的中国旅客才获准进入我国。医药协会主席穆鲁加也建议，必须规定中国游客在入境或抵达的24小时内，也要进行抗原快筛检测。有关措施除了针对中国，也一并用来防范疫情升温的其他国家，以防范外来确诊病例进入我国。他认为，虽然我国已经出现在中国肆虐的病毒株，但政府还是应该采取必要甚至是更多措施，防止我国疫情再次暴增。另外，政府应该循序渐进地接受中国旅客，只有在中国疫情趋缓之后，才放宽入境限制。